大家好，我们继续讲解《孔子论语·乡党篇》第24节。寝不食，居不容。寝，就是人在房子里头睡觉休息，称之为寝。再后来呢，演变成就是睡觉。在这里的意思呢，就是指在家里。寝嘛，是指自己的私人领地，可以睡觉的地方。那么在这里指就是家里。尸就是人死了，称之为尸，或者说死人叫做尸。这个居，我们以前分享过，就是有度量衡的地方，大家一起在一起生活，做事儿，称之为居。你看居民区啊，所啊等等，就是指这个居。那么有度量衡放在村头上，其实最早这个居就是树上啊，树底下放着度量衡啊、容器、锅啊、瓢啊、尺子啊、等等吧，还有秤啊，就是等等，大家用来交易用的度量衡称之为居。看到没？在这个地方有度量衡的地方称之为居。这个容我们也分享过，容嘛就是指每个个人家里都的这个均，度量衡。你比如说有个瓢，大家公认的那是大家啊，说这是个标准。那瓢有大小嘛，那么自己家呢也有一个差不多。那为什么自己家里要有一个容呢？就是为了去进行交易的时候呢，差不多，我想换10瓢米，挖2瓢麦子换10瓢米，那我在家里就挖2瓢米，大概差不多。或者我弄二用家里的这个锔呢，我用挖的二十瓢、25瓢，那差不多。你要挖50瓢，那这你缺了以后还要背回来，麻烦嘛。或者你不够了，还要再跑过来再拿嘛。所以家里也有这种，方便于自己家差不多估计的那么一种容器，称之为容。那么就是私用的。自己家不是用来作为交易标准的度量衡，称之为容。那么在这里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孔子这个人，寝不食，在自己家里头不像个死人一样。那死人是怎么回事？啥也不干，称之为死人。死人嘛，什么也不能干，就是在自己家里头要劳动。在自己家里都有自己的亲戚啊，那么太太、子女啊、父母啊、兄弟姊妹啊等等，你不能像个死人一样，也要劳动，给大家服务嘛。自己家里都有，也是，要付出劳动啊，就是叫这个勤劳啊。要多做事儿，这是指孔子在自己家里头。那么居呢，是指是到这个家以外的公众场合不容，就是不用自己家里的这个标准去衡量大家别人。说白了，就是公众场合不自私。容私用的器具，在这代表的就是自私的意思。那么在跟大家一起居住公众的这种场合。不以自己的私利为标准去衡量人事儿去说话，那就是自私嘛。真正以自己喜欢不喜欢来作为标准我喜欢这个东西就对，那也是一种容不能那么做。那么在这一节里头，简简单单6个字体现了孔子在家里家外的所作所为。那么在家里头也不是个大老爷，就要别人去伺候着，像个死人一样，什么也不干，死人什么活也不能干嘛。那么，也要给大家去劳动该洗碗洗碗，该切菜切菜，该烹饪烹饪该这个打扫卫生打扫卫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尽量的自己做，不要去带累自己的家人。那么在外面呢，那么就把公正平等体现出来，不用自己家的利益为标准，不以自己家的私利作为标准，不以自己喜欢不喜欢的标准
去跟大家去互动。好，这一节呢就简单的跟大家分享到这儿，谢谢大家。